杰西卡老师，真的是太感谢您了。多颂自从上了您的课之后，真的性格开朗了很多呢。都是我应该做的。你看，多颂其实是一个很有艺术天赋的孩子。嗯。但，杰西卡老师，吃点水果。谢谢李阿姨。哦，但这些都多亏了太太您后天的熏陶。 我听家里经常会放一些巴赫的音乐，嗯，这些都会潜移默化地提高孩子的艺术感知力。其实也不是特意培养，也是我自己喜欢。哎，对了，我记得杰西卡老师之前在德国留过学，那您对巴赫一定很有见解。下次有机会您教教我。那。 凯文老师，来，正好给你介绍一下，杰西卡老师，这位是凯文老师，他是多会的英语家教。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常听都会提起你，果然是很帅气。没有这个。凯文老师还是单身哦。哦，对了，今天我要带孩子们出去露营，那下次课的具体时间我再通知你们。 好的，太太。那好，慢走啊。多惠多送，快点出发了，爸爸在外面等着呢。来，箱子全妈妈给你了。哎，我来吧。这孩子，多送来。哎呦，这包包沉不沉呀？来，妈妈给你扣上啊。哎呦，带了多少东西？去吧，慢点。去玩喽。 李阿姨，太太一走你就这么放肆的？臭我孩子，眼上瘾了是不是？看着都不在了，装什么装啊？哥，哥，干嘛？提点意见。什么意见？你刚才那眼睛有点假。什么眼睛有点假？你应该含情脉脉的看着我。你有那么好看吗？还说我演技不好。 要是演技不好，早就被看穿了。嗯，能在这儿当教师，我能把老的保姆给耗走，咱妈有这份工作，还有你能教那小兔崽子画画，还不是因为我演得好？说什么呢？啊，等等，要不是我给你做的假学历，就你那高中文凭，能给人家当得了家教？我说的好像你上过大学一样。你知道吗？我就是天生比你聪明。PS 谁不会做是吧？PS好像我不会做。我就喝点，我不自己做呢。 开心点儿，来给哥买上，啊！好，敬我们美好的新生活。嗯，Cheers。
哎呀，这雨下的真大呀！要是咱还在我们家地下室，我这会儿拿着盆去接雨了。您是最讨厌下雨，现在恨不得雨越下越大。嗨，不过你还真别说，这家真的是挺好骗的，尤其是那太太啊，真的超级单纯。我从来没有想过有钱人会这么善良。什么善良，都是钱堆出来的。我要这么有钱呢，我比他还善良呢。你看他那双鞋，没几万肯定下不来吧，抵我一个月工资。哎，这房子要真的是我们家的就好。哎，你就把它当是咱们家的嘛，妈，现在就享受好一切就行了。太太，你回来了。臭孩子。这干什么？我们就在这儿，懂不懂得什么叫享受当下？干嘛？不会是真回来了吧？啊，这个好像是之前在这儿干保姆。不是，他来干嘛呢？谁呀？您好。我是之前在这当保姆的，今天太太不在家吧？这么晚了，有什么事儿吗？看来你是接替我的那位新保姆吗？你好，是这样的，太太辞退我的时候，我走得太急，她没有忘了东西了，你能不能让我进去取一下？谢谢，我取完就走，不会耽搁太长时间的。哦。等一下啊！啊，谢谢。进来吧，谢谢。哎，你去哪儿呢？啊，什么东西忘了？你别瞎动啊，那很贵的。谢谢。老公，老公，老公，你没事吧？我在。地下室里太久了，总得透透空气，你说呢？老婆，老婆，我好饿。我知道。哦，不怕，他是好心人，要没他我进不来。你到底什么情况啊？啊，把你吓着了吧？不好意思，钟声妹妹，你坐，我来给你解释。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我跟太太的小儿子有联系，是他给我说，今天他们去露营，我断定他们回不来。你别担心，我把监控都剪了，不会有人知道我来过。妹妹，我不会连累你的。别叫我妹妹，跟你又不熟。我叫钟书，她是我老婆。他在那待多久了？四年三个月十七天。太太他们一家子搬到这儿来之前，我就在这做保姆。那个密室是先前那个主人修的，没有告诉他们。四年前，太太买了这个房子，我就把我老公先藏进来了。
行了行了，你跟警察说吧。你干什么？求求你，看在咱们都是穷苦人的份上，你帮我这一把。我才不穷呢，谁穷啊？跟你们可不一样。可我可是穷人，我穷的连家都没有，就剩一身的债了。他躲在这儿四年了，可是那些债主都不肯放他，说要找到他，还要砍死他。求求你帮帮我们呢！都怪我，做生意借高利贷，都怪我。这是我所有的积蓄，虽然钱不多，但是是我的全部。一两天喂次吃的就行，不可能，一个星期也行，不可能，活着就行。哥，你压我干嘛？我不是故意。摔着没有？摔着了。码头刚刚。凯文老师，杰西卡老师。你们是一家子吧？啊？平日里你们都认识，啊？装作不知道，主人不在家，你们就原形毕露了吧？太太，你看看，他把这家里造成什么样了？啊？我说我老实本分，你怎么就把我给辞退了？人家都是他们，你们是帮骗子！姐，你找我姐，会，你过去，误会，我再给你看看。阿姨，你等一下！不是，阿姨，哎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们这么做是有原因的，因为我们真的很需要这份工作，所以我们现在才会把这个事情搞成这个样子。臭小子，你给我闭嘴！不是，他们给我过来，等我！走开！否则我现在发出去，他们你虚死网破！你信不信？你信不信？到那边去。到那边去！跪下！快点，跪下！手举起来，举高点。现在怎么那么老实啊？真可笑！老公，你看，姐，我真的是误会你，求求你放过我们吧！别叫我姐，我跟你不熟。你看，我们也是穷苦人家，你就行行好，饶了我们这一次吧。饶了你？你们当初饶了我吗？我就这份工作，我养着两条命。他们俩从小爸爸就不在，我把他们俩拉扯大，家都住着地下室，一下雨别说了，房子都淹了。至少你还有一个地下室的房子，我什么都没有。你这些都跟我没关系，别再给我说。我知道跟你没关系，但是你将心比心吧。我们都是一样的人，我跟你不一样，你们都是寄生虫。你看看你们，又吃又喝的，还挺会享受。老公来坐下，咱也享受享受。我给你倒杯酒。我也当当女主人。Jessica， 过来，给我倒杯红酒。快点！老公，你看看，孩子们在草地上玩得多开心啊！跪着。跪着，两杯，谢谢。这么大的草坪，平日里辛苦你了。
把手机给我，给我，给我，拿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你死我活！我把你们发出去，咱们都别活了！你疯了吗？干嘛要这样？本来都可以活的，是你们逼我的。喂，雨下得太大，露营取消了。我们这就到家了，我希望我们进家门的时候能吃上热腾腾的面。对了，帮我把音乐放上。好的，好的，太太。太太马上就到了，赶紧收拾，赶紧恢复原样，快！别愣着了，快点，我来帮忙。放在茶几下边，把酒柜和酒杯全部放进去。桌上三摞杂志，每一摞两本，太太不喜欢乱。快，你们都到地下室去，老公快去。等一下，以后我每天都会给你老公送吃的。今天晚上什么都没有看到。太太喜欢整洁，记得煮面的时候多放点酱油。太太，欢迎回来。